龙叔啪叽咬下一口草，趴在地上。狗子都懵了，这到底谁是狗？这时，龙叔果断冲刺，起飞离开城堡。可刚出来，又遇上了保护文物协会的 Coco。拉扯中 ，Coco 拿走了兔手，眼看就要被守卫追上，龙叔只好先找伙伴接应。摆脱追兵后，他立即找到 Coco， 拿回兔手。可下一秒，龙叔就被佛波勒带走。城堡的主人报警了，可那里的监控却没拍到龙叔。好心的法国美女金妹也帮他作证，说从没见过城堡里有兽首。龙叔无罪释放。路上，金妹邀请龙叔去他的城堡玩，上楼就看见了鸡首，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。参观完，金妹说出目的，他的曾祖父是侵华联军的一员，战后乘坐不灭号在海上失踪。金妹想求龙叔找回曾祖的尸骨，龙叔本想拒绝，可凡哥却在照片上看见龙首，龙叔立即答应金妹，再从 Coco 那骗到鸡首数据，复制了一个假头，成功盗走鸡首，放回保护协会。他带着团队